我是粉红心鸡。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粉红鸡红卫鸡上台一鞠躬。今天要介绍的大陆网民用语就是来信砍。来信我猜就是收到了信，但是要砍啥呢？哈哈，您又猜错了，这是最初源自百度贴吧上的原话为：如果你敢来东北，信不信我砍死你？这词儿缩减的也太夸张了，那使用的意涵又是啥呢？网友原本是对东北人给人粗暴的形象做调侃，而后用在对其他网友戏谑生气，相近的意思也可当作教训骂对方作死。原来如此，但这倒反映了贵国政府文化的一种个性，就是只要在一个既得利的平台上，例如成了公职人员、党员干部，甚至是城管，仿佛就有底气能任意对人民逞凶动粗般。警告您别老在用拐弯这套来批判咱们党。难道您忘了之前环时胡总编发文狠呛美国军机若敢飞抵台湾，委哉中共势必将出动解放军教训报复？这番话不就完全跟来信砍一模一样？还提台湾呢，每回听到我就气，身为党主席感到委屈啊！怎您就突然委屈了？辛亥革命您不会不知道吧？当然知道，孙中山先生当初武昌起义推翻了中国皇帝制度，是对历史很伟大的一场革命啊！对呀，他也是我们祖国上下敬仰的历史英雄。尤其今年我们还要盛大庆祝辛亥革命110周年呢，难道不也很值得台湾地区人民对咱党的用心与感动吗？但偏偏台湾总爱跟我们主席作对，不领情就算了，还老批判我们中国共产党的对台政策。我看真正在喊来信砍的才是台湾吧！天哪，看来您都没察觉又说了啥没天良的歪理。请看看习维尼的对台手段，总是先拿刀对着台湾和国际，嚷嚷着来信砍一类的威胁。别的不说，就连刚过的中秋节，连假天天派战机扰台，然后转头再对自己国内借缅怀辛亥革命，达到让小粉红相信台湾人民会被感动的宣传目的。您觉得台湾人民怎不更反感呢？真的是这样吗？还有更讽刺的，当初革命推翻的是皇帝专政，现在换您家习主席重建了属于他的皇帝霸权，竟然还有脸搭上辛亥革命来炒作。我想孙先生在天之灵都会为之气结了吧？喜欢我粉红心机的话，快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每次更新就让你看懂小粉红。